哎呀，我老长时间没吃这烤牛骨髓了啊！来一个，没烤那么太大劲儿，这是一整条，给你们抠出来看一下。哎，不行，这得从这边抠。要这鸡蛋糕这么推，早碎乎了哈。这种硬的骨头不咋好吃。喜欢吃这种颤颤巍巍的。牛骨髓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鸭，刷到此视频就是缘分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就是最大的鼓励和支持，这个视频拜托您帮我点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小鸭在这里非常的感谢大家，谢谢。上头，
牛骨髓。牛骨髓，被我煮化了吗？
来吧，今天咱们吃六根牛棒骨。先来一口，加点料。真香，上头神器，哇，这一大口，嗯，最后一个，第一次吃这么多，牛骨髓。
来吧，姐妹们，今天咱们吃一个牛棒骨。嗯，太给劲了。嗯，哇，你起锅了。行了，给我吃行，这就我就老稀罕那块肉了。咱们就记得给我点个小红心，加关注，谢谢您了。嗯。又给我吃，又给我吃是吧？嗯，谢谢。哇，这满满的骨油。这肉给你上。哎呀，谢谢姐，嘿嘿嘿嘿。嗯，还给你啊。再给我啊。嗯，谢谢。太香了。嗯。